这今个是嘞，这哪追？这么多少，真的姐。这少，这可不少啊，这。10块钱，我光给你弄了。这可不，这10玩意儿。你真的，你弄着10块钱。你骂你趟了吗？你没见我天天弄那么吃的，最多30块钱，20多块钱。还得给你没收啥子了？没收烤。没收你卡店你干嘞？啊。不愿意上楼了？不，那就没收你不能修，不能上啊你。叫你在家休息了，不愿意死了。第3日给你不愿意弄。哎。其实是啊，随便还能带活几年，不愿意叫啥。不过咱觉得说有农民，这是那种的3亩地，3亩地随便能到几去。开始上俺家这队都上俺家这队挣6块钱，一天挣6块。这最后来俺样一天50块钱。10几年了，余人还给我1300块钱，年个2回我不走，叫我吃饭我不吃你的饭，我真推恁推，这钱就走，我你走，看我那吃的都山都电池上也得一条绳子，进来绳子我都跟到门当中一点这不，老爷，不，别介，他软的，啃不了，他软了不是？他见我3天我这样做了，你挣我2天挣5天我也不干，说的了吧？那最后给多少？最后给500块钱，还得1500。这年根重去，我身上就这100，我100也闹。后来我不走，闹着这100了不走，那又给100，又给100这年。那也是这样，那自己劳动成果啊，给100也要啊，那不是咱死的钱啊。挣不了半个楼，你就不要管他那事儿。你孩子说你雇了孙子了，你叫孙子。那咋不朝你走了？这不从那里说这些话，我也不朝你也行。我老那，这就是那咱想着我不中。那你想着不老，你这性儿不中。你在这就死了几年了？今年3年了吧？3年了。咱跟你那有退休金的那工人不能比呀。是的呀，你也有退休金，咱个农民，你说你不翻垃圾有啥办法嘞？你这老了还闲不住，就这就弱活，就这就中。